大哥，这里是医院，你冷静一点。你最好祈祷这次文庆没事儿。你为什么打他？你问问他，我为什么打他？怎么？这个是没改过数据，真实的检查报告。要不是因为这样。 前天,天晚上就能做手术了。还有，晚上你弟弟过来，和文信关在房里吵了一架，完全是胡闹嘛。他也太不拿病人身体当回事了。林医生，文信情况怎么样？不是很好，刚发生点事儿，我已经报警了。报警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要报警？你还是去问文川吧。 警察来找文成录笔录了，小陈，你下去看一下，他脾气急，应付不了这事儿的。你让他自己去应付吧。他是你弟弟呀、啊！我只有一个妹妹，现在还在里面，生死未卜呢。 走吧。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文信的手术检查不达标，是周文川做的手脚。谁告诉你的？林医生，林医生是文信的主治医生。 他比任何人都清楚文兴的情况，他总觉得有问题，所以重新化验了样本，发现数据被改了。为什么文川不知道他急需手术吗？他想让所有人都把注意力放到文兴做手术的事情上，以便掩盖他账目上的问题。 来了，进来吧。你们先聊。 我先进去了。到底怎么回事、啊？ 抱歉，我情绪有点激动。不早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 我去洗个澡。嗯。